无线晚仙星辉颁奖典礼2014昨晚圆满结束。赛果一如赛前预测，佘诗曼凭《使徒行者》赢得最佳女主角和最受欢迎电视女角色，而在《中间人》饰演奸角的郭晋安则夺得最佳男主角。咁最受欢迎电视男角色呢，就由60,000+人选出嚟嘅欢喜哥许绍雄夺得。最佳男配角众望所归由蒋志光夺得，更即场唱出钟嘉欣嘅《最幸福的事》其中几句咗得奖感受。天知我知